诸位要有一个观念，《黄帝内经》讲得很清楚，我们人的身体是一个小宇宙，要顺应自然。可是现在的科技发达了，商人为了赚钱，搞出一大堆违背自然法则的食品，然后透过广告洗脑，告诉你这个营养那个健康。各位，这个时候如果你没有中心思想，没有中医的生理学观念，你很容易就被牵着鼻子走。你看现在很多人生病，得了癌症，得了怪病，去医院检查半年找不出原因，或者只会给你一个病名，然后让你吃一辈子的药。其实很多病因就在你每天送进嘴里的东西上。我就先从你们冰箱里那个第一名的垃圾食品讲起。我知道讲出来很多人要跳脚，甚至很多西医营养师要来攻击我，但是我不在乎，因为我要对诸位的生命负责。这个东西就是牛奶。很多人听到这里下巴都要掉下来了，心里想说，尼斯你是不是疯了？牛奶不是补钙吗？不是从小喝到大吗？诸位，这就是被洗脑的太彻底了。好，你们去看看自然界，有没有哪一种动物成年了以后还在喝奶的？没有吗？只有人类最聪明也最笨，成年了还在喝奶，而且喝的还不是人奶，是牛的奶。你要知道，物种不同，属性就不同。牛奶是给小牛喝的，小牛生下来要长什么？要长牛角，长牛蹄，要皮厚肉粗，这才叫牛嘛。那你是人，你要长牛角吗？你要长牛蹄吗？牛奶里面的酪蛋白，那是专门为了小牛这种快速生长的骨骼设计的，它的分子结构非常粗大，我们人类的肠胃酵素根本分解不掉。各位去翻翻《伤寒论》或者《金匮要略》，古人讲的痰饮很多就是这种消化不掉的阴寒之物造成的。你喝了牛奶，身体消化不了，它就变成粘液，变成痰，积在你的肺里，积在你的淋巴里。你看现在的小孩子，10个有9个过敏、气喘、鼻炎、异位性皮肤炎，这怎么来的？就是天天喝牛奶喝出来的嘛。你把那个牛奶一停，过一段时间，这些毛病自己就好了一半，对不对？而且我告诉各位一个更可怕的逻辑，中医讲阳化气，阴成形，牛奶是极其阴寒的东西，你把它灌到肚子里，它会把你的阳气灭掉。女孩子特别要注意，你们生理期来的时候，或者平时手脚冰冷的时候，再喝那个冰牛奶，那个寒气直接入子宫，造成宫寒，久了里面就长肌瘤、长肿块，这就是阴成形啊！你以为你在补钙，其实你在喂养身体里的阴湿。这道理很简单，可是大家都不懂。好，再来，我们讲的第二个垃圾食品，这个东西也是家家户户都有，甚至很多人认为它是宝贝，那就是精制糖，特别是白砂糖。诸位要分清楚，中医讲甘味入脾，甜味是可以补脾胃的，但这里讲的甜是甘蔗汁，是麦芽糖，是米饭咀嚼出来的那个天然的甜，不是现在工厂里搞出来的那个精致白糖。那个白糖经过化学漂白，营养成分早就没了，剩下的就是纯粹的酸性物质。你吃下去，嘴巴是甜的，到了肚子里全是酸的。酸性体质是什么？就是癌细胞最喜欢的温床嘛。你看那个癌细胞，它最喜欢吃糖了。你如果得了癌症，还在吃甜点、喝含糖饮料，那你就是在喂养癌细胞，把你身体里的养分都拿去供养敌人了。而且脾主湿，这个精制糖吃多了，脾胃运化功能就坏掉，身体里面就开始堆积湿气。你看现在的人，肚子大大的，舌头伸出来胖胖的，旁边还有齿痕，那都是湿气重啊。湿气一重，人就懒，不想动，脑袋昏沉沉。这就是因为你被这个人工的甜给害了。我们临床上看到很多糖尿病的病人，我就叫他把糖停掉，把那些精致的淀粉停掉，改吃天然的五谷杂粮，很多人的血糖慢慢就稳定了，这根本不需要吃一辈子的降糖药，对不对？接着我们来讲第三个，这个也是大家花大钱买罪受的，就是各种维他命和营养补充剂。各位，这又是一个巨大的商业谎言。你看看现在的药房、超市，整排的维他命 A、B、C、D、E， 还有钙片、铁剂。我就问诸位一个问题，你如果把一颗维他命 C 丢到地上，蚂蚁吃不吃？蚂蚁都不吃的，因为蚂蚁都知道那是化学合成的，不是食物。那为什么人要去吃呢？我们人体的构造非常精密，它只认得天然的食物。你吃一颗橘子，
身体知道怎么吸收里面的维他命 C， 因为它有果肉、有纤维、有天然的结构配合。可是你吞一颗化学合成的维他命 C 片，身体根本不认得它，觉得这是个异物，就要想办法把它排出去。所以你吃的那些昂贵的维他命，结果是什么？就是你的尿变得比较贵一点而已，因为都排出来了嘛。这还算好的，排不出来的怎么办？它就堆积在你的肝脏里，堆积在你的肾脏里，变成结石，变成毒素。你看现在很多老太太为了预防骨质疏松，天天吃钙片，吃到后来骨头没变硬，肾结石倒是一大堆，心脏血管也都钙化了。这就是因为那个钙是石头的钙，不是食物的钙，身体吸收不了就到处乱沉淀。你要健康就去菜市场买菜，不要去药房买药。老天爷给我们准备了五谷杂粮、蔬菜水果，那个才是最好的维他命。你只要正常吃饭，不挑食，怎么会缺营养？根本不需要那些瓶瓶罐罐。好，还有一个东西我要特别提出来讲，因为这几年这个观念害死太多人了，那就是生食，也就是大家很爱吃的生菜沙拉。现在流行什么地中海饮食，流行吃草，觉得把菜煮熟了营养会流失，所以要生吃。诸位，这是西方人的搞法，他们的体质跟我们不一样，而且你看西方人老得快不快，皮肤有没有光泽，很多都是1年半皮肤粗糙。为什么？因为生食伤阳气啊。中医讲腐熟水谷，这个腐熟靠的是什么？靠的是胃里的热气，我们叫胃火。你把一堆冰冷的生菜倒进胃里，那个胃火就被浇灭了。胃火一灭，食物就没办法消化，就停在那里发酵腐败，时间久了，你的脾胃就寒掉了。脾胃是后天之本，是气血生化的来源。脾胃一寒，气血就不足，脸色就发黄发黑，手脚就冰冷。而且生冷的食物里面有很多寄生虫和细菌，你以为洗干净了，其实肉眼看不见的还多足呢。古人为什么要用火来煮饭？就是为了去阴寒杀白毒，让食物变得容易消化。你现在倒好，退步回去过原始人的生活，这不是养生，这是找死，对不对？特别是那些想减肥的女孩子，天天吃沙拉，结果越吃越虚，越吃越肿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把阳气伤了，身体的新陈代谢就慢下来了，水湿排不出去，那个不是胖，那个是水肿，是垃圾堆积。你只要恢复正常的热食，喝点热汤，把阳气养起来，那个体重自然就掉下去了，这才是正道。再来，我要讲讲那种精盐，就是你们厨房里那种白白细细的盐巴。真正的盐应该是海盐或者是盐，它是有颜色的，或者是灰灰的，里面有几十种矿物质。可是现在的精盐经过化工处理，把所有的矿物质都拿掉了，只剩下氯化钠，而且为了让它不结块，还加了抗结剂，甚至为了好看加了漂白剂。各位，海盐在中医里是入肾的，它是水中之火，可以把身体里的废水排出去。但是那个精制盐，它只会让你的血管变硬，让你水分滞留，造成高血压、水肿。我看过很多高血压的病人，西医叫他不要吃盐，要低钠饮食，结果他一点盐都不敢吃，全身无力，那是电解质失衡啊。我就跟他说，你把家里的精制盐丢掉，去买最好的海盐，天然的盐，正常吃，不要太咸就好。结果他回去照做，血压反而稳定了，精神也好了。因为天然的盐是在补肾，是在帮助身体代谢。这个观念诸位一定要转过来。好，还有一个大家可能没注意到的，就是那些加工肉品，像什么香肠、火腿、培根，这东西好吃是好吃，但是你知道里面加了多少亚硝酸盐吗？亚硝酸盐是为了防腐，让肉保持粉红色的色泽，但是它进入人体后会转变成亚硝胺，这是一级致癌物啊！这不是我吓唬你们，这是世界卫生组织都承认的。中医看这个问题，就是这一类食物都是死气沉沉的。食物要吃有生气的，就是新鲜的，刚做出来的。那些放在冰柜里几个月不坏的肉，你想想看，连细菌都不想吃它，你人去吃它干什么？你吃进去，肝脏就要拼命去解毒。现在人肝病这么多，肝脏负担这么重，就是因为这类垃圾吃太多了。各位，我们讲了这么多，其实核心观念就只有一个：回归自然，回归传统。
我们中华文化几千年的饮食智慧，都在教我们怎么顺时而食，怎么调和阴阳。你看《千金药方》里孙思邈大医王讲的，饮食要清淡，要节制，要吃当季的食物，这才是最高级的养生。现在的人把日子过反了，夏天热得要死，跑去喝冰水；冬天冷得要死，还在穿短裙吃冰淇淋，白天不起床，晚上不睡觉，肚子饿了不吃饭，去吃那些化学合成的垃圾。到了生病了就怪遗传，怪运气不好，从来不反省自己嘴巴里塞了什么东西。我也知道要把这些习惯改掉很难，因为那些垃圾食品确实做得很好吃，很有诱惑力。但是你要想一想，是那一时的口腹之欲重要，还是你长久的健康重要？你家里的冰箱不应该是垃圾食品的仓库，你要把它清一清，把那些牛奶、含糖饮料、加工食品、化学酱料通通请出去，换成新鲜的蔬菜、水果、好的肉类、五谷杂粮。做饭其实很简单，不需要搞得像5星级饭店那样复杂，你就用最简单的方法，蒸、煮、炖，少油少盐，用好油好盐保留食物的原味，这就是回家吃饭的智慧。你哪怕只是煮一碗白米粥，配上一点腌制得法的酱菜，当然要是天然发酵的，那都能养你的胃气，让你全身舒服。还有啊，诸位要记住一点，我们人的身体是很聪明的，如果你长期吃天然的食物，你的味觉就会恢复灵敏，到时候你再去吃那些添加剂很多的垃圾食品，你身体马上就会有反应，你会觉得口干舌燥，喉咙不舒服，甚至想吐。这就是你的身体在保护你，他在告诉你，主人，这个东西有毒，不要吃。可是现在很多人味觉都麻痹了，吃多咸多甜都没感觉，这就是身体的警报系统坏掉了，这是最危险的。我常常讲，求医不如求己，医生只能治你的病，救不了你的命。你的命是掌握在你自己的手里，掌握在你每一顿饭的碗里。你今天听了我这番话，回去就要行动，不要只是听觉得有道理，转头就开了一瓶可乐来喝，让神仙也救不了你。我们要对自己的身体有一点敬畏之心，这个身体跟着你几十年，任劳任怨，你是不是应该给它好一点的燃料？你买车子都要加最好的汽油，怕引擎坏掉，那你这个人体引擎比车子贵重几万倍，你怎么忍心往里面加地沟油、加糖水呢？对不对？特别是家里有小孩的，诸位父母亲一定要注意，小孩子的脏腑娇嫩，还在发育，你如果从小就给他灌输错误的饮食习惯，给他吃垃圾食品，那是在害他一辈子。你要教他欣赏天然食物的味道，教他什么是真正的健康，这比你留给他几千万的财产都要珍贵。中医的智慧不是什么玄学，它就是生活，它是让你活得像个人，活得顺顺当当，无病无灾，直到天年。